这是一朵盛开的八瓣花，这朵花呢主要练习大家剪毛刺的这样一个技巧。先将纸连续对折三次，好，再对折一次，打开，我们要借助中间的这条折痕，这里呢是花心，花心上方是一个小花瓣，我们只剪一个锯齿纹，接着往上画，往上画的时候要画的大一些，把它变成两朵花瓣，接着继续向上画，在向上画的时候，这个花瓣注意要比第二个更大一些，标虚线的位置是需要剪毛刺的位置，最后再把这个外轮廓画出来，这样我们就有了一朵盛开的牡丹花。